你敢相信就是2个红绿灯吗？衣服扣上红灯熄灭，衣服敞开绿灯亮起。原来这是一个奇葩的世界，每个工具都是用人来代替，只要家里有矿，桌子椅子都是请美女来充当。此时闹钟响起，光头强和往常一样按时起床，他拉开人体落地灯，而这种人体落地灯，他每天需要支付100元。随后，光头强开始吃早餐，家里的人体椅子每天的工资是180元，一旁的人体桌子每人每天是120元。吃完早餐后，光头强准备出门搬砖，他取下衣架上的衣服和钥匙便出门了。而这种人体衣架是150元一天。紧接着，光头强来到车站等车，然而这里并没有汽车，只能靠人力出租车。而这种人力出租车，他每次需要支付200元。很快，光头强就到了公司楼下，他急忙走进电梯，然后按下按钮。随着电梯缓缓上升，一个600斤的胖子从旁边降下。不得不说，胖子的工作真是让人羡慕，眯着眼睛干活就能把钱赚了。终于，光头强到了公司，他打开储物柜，将自己的衣服挂了上去，而这里的衣柜是220元一天。接着，他慢慢走向办公室，打理好自己的领带，然后乖乖地趴在一个门口。此时，一个男人走了过来，双脚踩在他的身上擦了擦鞋底，然后走进了房间。原来，光头强也只是一块擦鞋垫。